总之，自然创造论者中虚构的、虚妄的自然那玩意儿，若有真实外在的持有者，充其量是一件艺术品，而不是一个艺术师；它是一件雕琢品，而绝不是一名雕刻师；它是判决，而绝不是法官；它是一部原创的法律，而绝不是立法者；它是一连被造的尊严之帷幕，但绝不是造物主；它是一个被动的被造物，而绝不是主动的创造者；它只是规律，而不是能力，绝不能为所欲为；它是一个接受者，而绝不是一个源头。结论：正如本文开头所言，用理智分析万物的存在，除了以上4种途径，不可能想到其他途径。而这4种途径中的前3条的虚妄与荒谬，分别通过各自的3个明显的不可能性，透彻地证明了。当然，也就结论性地证明了第4条途径必然是清晰的、唯一的途径。那么第4条途径为本文开头所引述的经文。 بسم الله الرحمن الرحيم أفي الله شك فاطر السماوات والأرض。 难道对于真主天地的创造者还有怀疑吗？古兰经14章第10节。毫无疑问，清晰明确地昭示了绝对存在的崇高的主宰，万物直接源自他的大能，天地在他掌控之中。信奉因果和崇拜自然的可怜的人们啊，万物的本性如同万物的本身也是被造物，因为它们是艺术的，不断地更新着，正如每个结果表观的原因也是被造的。鉴于万物的存在需要很多设备和工具，因此存在创造自然和创造原因的绝对全能之主。这位绝对全能的造物主，何须那些无能的媒介参与真主的调养和创造？绝无此需。的确，结果和原因同时也直接被创造。为了展示真主的各种尊名和智慧的明证，为了揭示万物的各种表观缺陷、残缺和不足的根源，通过一个安排和组织，同时赋予其一种表观的相关和对比，将因果和自然作为真主大能的帷幕，以维护他的尊严。试问，让一名钟表匠制造一个钟表内的齿轮，让他把它们组装成一个时钟更容易呢？还是让他每一个齿轮内制造一个奇妙的机器，随后将钟表的制造交到那机器的僵硬的手中更容易呢？恐怕没这种可能性吧。用你们残缺的理智来判断吧。再问，让一位作家准备好纸张和笔墨，让他亲自动笔写书更容易呢？还是让他在那些纸张和笔墨内制造一部那本书专属的、比那本书更精妙复杂的打字机，而袖手旁观，让那无意识的机器写这本书更容易呢？这不是比写书更困难100倍吗？